今年以来，一个名为“匿名者64”的黑客组织，针对大陆和港澳地区频繁开展网络攻击，颠倒黑白，散布谣言。对此，国家安全机关立即行动，深入调查，确认“匿名者64”组织并非普通黑客，而是由台独势力豢养的一支网军，锁定了实施相关网络攻击活动的台湾人员身份信息，并依法对3人立案侦查。匿名者64组织的真实背景是台湾资通电军下属的网络战联队网络环境研析中心。所谓资通电军是台当局2017年6月建立的所谓第4军种，直属于台防卫部门，主要承担电子作战、信息作战、网络作战及军线维护管理等职能。该中心专职负责对大陆实施网络认知战、舆论战。2023年6月，该中心以匿名者64组织的名义注册社交媒体账号，肆无忌惮地实施网络攻击和反宣破坏活动。该组织成立以来，已在社交媒体上发布70余条动态，用所谓战果博人眼球，吸引流量。曝光的攻击目标涉及户外电子屏幕、自动售卖机、网络电视等联网设备，以及新闻媒体、航空公司、大专院校等门户网站，试图营造出大陆网络安全防护极为脆弱的假象。然而，经过国家安全机关核查发现，匿名者64组织展示的战果大量注水，夸大其词，被攻击的网站大多是山寨版的假官方网站或长期无人关注的僵尸网站。更有甚者是该组织通过 P 图等方式制作而成。例如8月2号，一家小型互联网企业运营的网站遭匿名者64组织攻击，因该网站挂载了多家高校官方论坛的登录地址，就被匿名者64组织硬说成控制了大陆40所高校的官方论坛。目前，国家安全机关锁定了实施相关网络攻击活动的台湾人员身份信息，其中包括台湾资通电军现役人员罗俊明、洪立奇、廖伟伦。国家安全机关已依法对3人立案侦查。其实像这一个匿名者64这样的一个台湾资通电军，在埋伏在大陆跟网络平台，在进行认知作战的情况，已经由来已久，而且非常的普遍。尤其在这个赖清德上任之后，这个情况更加的恶化。这一次匿名者64既然已经被国安部门侦破，那就应该把它视为一个成功的开始，把所有在网络平台里面的坏分子全部一网打尽。说起台独网军，就不得不提到岛内最为臭名昭著的1450。早在2019年，台农业事务主管部门曾被指控编列1450万元新台币预算，以每月4万元新台币以上薪资公开招募网军人员。自此，绿营网军正式走进台湾民众视野，1450也成为了绿营网军的代名词。自民进党执政以来，其豢养的网军可谓无处不在，无孔不入。除了带风向、带节奏、散播假消息外，为民进党粉饰太平、打击岛内异己、挑动两岸对立等，都是这些网络水军最为擅长的领域。近日以恶作剧之吻我可能不会爱你风靡两岸的台湾演员林依晨，因在大陆一档综艺节目上说了一句我是成都人，就遭到岛内亲绿网军网暴。9月11号，国台办发言人陈彬华在回答相关提问时表示，台湾演艺人员介绍自己的祖籍地，表达对中华儿女身份的认同，人之常情，何错之有。亲绿网军对一些艺人的网暴再度证明台独即台独，反中则反制，岛内长期去中国化，荼毒甚巨，贻害无穷。不仅如此，曾与蔡英文合拍过视频，立场相当亲绿的台湾网红钟明轩也被1450骂惨了。原因只是他今年3月来大陆玩了几天，并通过 Vlog 记录下沿途所遇。在总结自己大陆之行时，钟明轩感慨大陆其实没那么恐怖，真的很喜欢这个地方。按理说，在岛内拥有114万粉丝的钟明轩，应该是颇受绿营宠爱的网红达人，万万没想到自己的真实感受却成为绿营网军指控其十恶不赦的罪证。更有甚者，民进党网军用键盘杀人，已然跌破人性底线。2018年，日本关西机场因受台风重创临时关闭，台湾旅客受困，中国大陆驻当地领事馆及时伸出援手，两岸一家亲，这本是互帮互助的好事。然而，外号卡神的民进党党员杨惠如却率网军带风向，质疑台湾驻大阪办事处负责人苏喜成未提供妥善协助，给后者制造了巨大压力，直至不堪忍受而自杀。更离谱的是，尽管杨惠如被控有罪，但民进党控制的司法机关却是高高举起，轻轻放下。此事在岛内掀起轩然大波，也给岛内民众上了深刻一课。因为民进党是不希望
台湾人民了解真实的大陆，他希望尽量的丑化、妖魔化大陆，才能够使他抗中保台的合理性提高。因为抗中保台是要维持政权、争取选票、发展权力最重要的 slogan。从台湾的网军以及潜伏在大陆的网军或者叫水军，来进行两面的网暴嘛，目的就是要把这些报道真实的中国大陆的文章或视频，让它绝迹于网络之上。民进党将网军视为杀手锏，由党内高层直接授意管理。事实上，赖清德本人在民进党内斗中就曾长期打造网军攻击受害者的形象。例如，2019年，在赖清德以突袭式宣布参加2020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时，其参选到底的社交平台贴文发布不到1天，就涌入上万留言，指控赖清德偷袭小英、背叛民进党、没诚信。还有蔡英文的支持者在社交媒体上宣传毁赖3部曲，质疑赖清德的诚信政绩。在要被口水淹没之际，赖清德公开叫板蔡英文，要蔡英文的网军停止对他的攻击。然而吊诡的是，昔日饱受网军网暴之苦的赖清德，上台第1年就被爆出宣传预算增至近15亿元新台币，增幅高达65.4%。有分析认为，一向善于操弄意识形态的民进党当局，此举可谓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这笔钱势必将流入特定群体的口袋，沦为绿营豢养网军、发展侧翼、培养爪牙的私产。据台媒报道，民进党当局的宣传经费长期过度集中在绿媒和绿油油，所谓反诈骗宣传预算全部包给偏绿网红媒体，打诈预算创新高，诈骗也创新高，实在讽刺。更可憎的是，民进党当局发展爪牙，进行洗脑式的大内宣，花的却是台湾老百姓的纳税钱。台湾现在的内部基本上就是一个风声鹤唳、草木皆兵啊，很多支持统一的人现在开始闭口不谈了，开始不敢讲话了。民进党这15亿预算还没有通过，它的效果就已经呈现了。它已经产生了寒蝉效应。国安部公号今天发布起底一个名为“匿名者64”的黑客组织，实为民进党当局豢养的一支网军。您对此如何看？现在很大程度上，我们看到他的这些网军很多是服务于民进党党内，包括整个台独势力之中不同的派系、不同的山头，它并不是完全的一个铁板一块的这样一个黑力量。那么所以说，我们看到他在去从事一些服务于台独的勾当之外呢，那么很大程度上，我们看到这个民进党的网军，他也是经常用来去当做这种党内互打的去争夺权力、争夺利益的一个工具。那么这里边最为这个重要的一个案例最为标志性的一个案例，就是在此前蔡英文与赖清德争夺前一次的台湾的地区领导人的这样一个选举党内提名的过程之中，那么实际上这个所谓的台湾网军、民进党的网军在党内互打的这样一个作用就凸显了出来。因为当时赖清德直接是当着岛内媒体的面公开喊出了要蔡英文约束自己的网军，不要再对他进行追打。那么也就是说，把民进党过去豢养网军的这样一个事情去完全台面化了。那么双方已经撕破脸了，所以说蔡赖心结是由此就结下，那么一直持续到我们看到赖清德现在上台之后，对蔡英文的人马也是大加清洗。那么在当时我们看到蔡英文实际上也是反唇相讥那么直接讲赖清德你所豢养的网军对我的攻击恐怕只会更多。那么实际上我们看到在赖清德上任以后民进党在这些年以来他的这种所谓的支援网军的这部分的预算从过去起初的这样一个所谓的1450的这样一个范畴，那么现在已经直接来到了20多亿新台币的一个高水位。那么也就是说，现在民进党这样一个大量的通过岛内的民众的纳税人的这样一个钱那么来去豢养网军，实行自己的这样一种目的，那么现在已经变成了一种常态化的，并且是一种体系化的一个所谓的作战的模式。那么曾经把自己去标榜为所谓的网军受害者的赖清德，现在也是摇身一变，成为了一支岛内这样一个更为庞杂的所谓的网军力量体系的这样一个直接的操盘手。那么现在为什么大陆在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有这样一个果断的一个动作，对于对方的这样一些行为进行一个揭批？那么实际上也是我觉得紧扣着当前岛内台独势力越来越这样一个跳跃、越来越冒进的这样一个活动的态势台当局豢养1450的网军都有哪些网络战手法呢？又有哪些具体目标？
那么一个共同的目标，实际上就是要去搞所谓的台独，就是要去搞所谓的反中，就是要去服务于民进党的这样一条一个分裂主义的一个路线。那么为了这样一个路线，我们看到他做了一些这几个方面的一些具体的事情。那么首先第一个就是特定的在选举期间去进行一个有这样一个针对性的、有计划性的这样一种认知作战的一些典型的案例，从包括所谓的周子瑜事件到王立强事件，那么再到所谓的把大陆发射卫星去这样一个扭曲为所谓的发射导弹去 launch a missile， 那么这样一个对于岛内民众去进行这样一种恐慌的恐吓，那么实际上我们可以看到，越是在选举其中去试图激起岛内民众的这样一种所谓的反中的一种民粹的氛围一种情绪，那么就有可能让选举，特别是在双方这样一个比较势均力敌的情况之下，那么有一个微妙的天平会去偏向民进党，那么这是他一贯以来非常惯常的一个操作。那么第二个方面就是我们看到是在岛内进行一个无所不用其极的铺开这样一个反中的认知作战的一个系统的可以说是日常性的一个工程，去否定台湾人也是中国人的这样一种文化认同。我们可以看到近期有不少岛内的这样一些民众、各界人士在讲出了对于两岸关系的一个正面的期待，在讲出了自己是中国人认同的情况之下，都会遭到民进党的这样一个绿营侧翼网军的网暴。那么由此我们就可见一斑那么另外一方面，第三个角度就是我们要看到，民进党这个网军，它是实际上通过它一次又一次的这样一种所谓的民粹式的这样一些网暴式的行为，包括对于虚假信息的扩散包括对于这样一些特定人群的这种攻击，那么实际上它在不断的去败坏岛内的这样一种网络社情的民意，这样一种舆论的生态和整个岛内的这样一个可以说从认同到价值观的一个氛围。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在岛内越来越民粹、越来越极端的思维，可以说是就会越加大行其道。它是在刻意的要去搞乱岛内社会，那么从中试图能够去火中取栗。唐凤是台湾网军的一个关键角色，他最近接受美媒采访，大谈所谓对大陆网络战经验，这又意味着什么？我们知道唐凤这个人，他不仅是台湾前任的这样一个所谓的数字发展部门的这样一个负责人，那么他能够拿到这样一个位置，获得蔡英文的信赖，很大程度上是源于他此前一方面是一个知名的一个所谓的黑客的身份，同时呢，他也是长期与民进党合作，一直以来就是来从事这样一个所谓的以技术去服务于民进党台独各方面的一个路线和具体的政策的这样一个工具人的角色。那么他的这样一种在岛内的一个政治上的窜升，从此前他利用技术去服务于民进党，去搞所谓的反服贸运动，那么在这个时候就已经埋下了伏笔。那么在他卸任之后，虽然蔡英文已经在岛内可以说是失去了这样一个权利，但是呢，我们看到唐凤恐怕还是不甘心失去舞台，仍然试图在这样一个新的一个领域上去发挥它的一些比较关键的特殊的功能。那么在这里边，我觉得主要有3个方面。首先，第一个就是再去寻找如何去配合美西方所谓的以台制华的，利用台湾所谓经验的这样一个样板的一个角色。在网络领域，在信息领域，我们看到唐凤现在扮演的就是这样一个关键人的角色积极的向美西方去兜售台湾所谓的这样一个抗中前沿的这样一个身份那么也是由此获取美西方更多的这方面的一个关注和关联。那么第2个方面就是我们看到他是在去做一些实战化的这样一些所谓的准备，包括所谓的零信任系统的建设包括所谓的台湾的通讯韧性的这样一个打造等等，那么实际上都是着墨于此。那么第3个方面就是我们看到唐凤正在是试图利用他的这种所谓的技术方面的专长来试图去帮助美西方在这样与中国大陆的一个博弈之中，那么来去在技术方面能够去进行有所的贡献。那么特别是包括现在非常热火的这样一些包括人工智能生成式的人工智能包括所谓的深度伪造、所谓的内容农场等等这些技术，那么如何在美西方与中国大陆的政治战、网络战、认知战和舆论战中去进行应用，那么台湾在其中能够扮演什么样的一些关键的这样一些人才、技术和输出和配合的一个角色？那么这个我们看也是唐凤所着力去侧重的一个方面。